想的太多会累，说的太多会苦，看的太多会无奈，很多忘不了都是人生的心事，很多放不下成了生命的故事，一种感动，各生欢喜，一份情，一个缘，一种心事，感动了多少，放不下多少，只是一种活下去的理由，多少的真，只是因为想得多，多少的错，只是人生的缘，得失一瞬，何必计较，何必问那么多，世事多变，牵肠挂肚，不如放下，无缘的散，只是生命的一种斑斓，无缘的懂，只是一种活下去的素质，何必运来那么多心事，孤独的心，承受人生的感动，无奈的故事，总是很多话无法表达，多少的承受成为人生的沉默，多少的心事成为一个人的眼泪，后来忘不了了，却是因为想得多，故事总是这样，一别两宽，无奈地等，无奈的想，来了好多，丢了好多，失去好多，委屈好多，内心的坚强减去人生的感动，剩下一堆心事，忘不了了就忙碌起来，说不出就多看书，多问问未来，何必因为昨天耽误今天的修行，人生本来就是一座熔炉，何必总是锻炼自己的心，时间是一把刀，抹杀太多，失去太多，说不出的，看见的，懂得的，忘不了的，很多很多，总有自己想的，总有自己忘不了的，才知道世界那么大，而自己的心停下来就是死亡，活着就会有很多心事，活下去就会有很多故事，如果忘不了只是累自己，如果擦不去最后苦的还是自己，何必耽误自己的心，何必影响自己的全世界，何必如此，毕竟一辈子只是短暂的光阴，如果想活得开朗，何必念念不忘，一种语言，两个无奈，一个读懂，谁更看不透，这个世界很奇妙，这个人生很无奈，总拿自己的忘不了沉默，人生的未来何必绕那么多心思，给自己一个辜负，一双情言，一个风景，一个人生的感动，最后还是忘不了，故事总是这样，心思总是那样，失去还是那样，丢了眼泪，失去了自己的珍惜，原谅，一别心宽，两个世界，各有各的活下去，各有各的等下去，就这样，一个不问，一个不说，从此天涯遥遥，看不见的懂，放不下的心，别想那么多，一切都会过去，时间给自己成长，努力给自己分享，给自己一份精彩，给自己一份阳光，时间可以给自己赠送一个真诚的未来，善良的问心无愧，明月弯弯，要许的太多，人生宽泛，失去的太少，只要活下去就有遗憾，只要等下去就有忘不了，何必因为一点点总是念念十几年，毕竟人生短暂，不回首人生，一段你离十里失去，总有你的，总有你等的追的，何必那么牵肠挂肚，毕竟一辈子自己的一生不是别人掌握心情。往期文章推荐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